back to XYZ home。这个别管它呀，别管它。然后，对，再翻译吧，移动到那个 XY 原点，找到 XY 原点。什么原点？分辨原点吗？啊。XY 功能啊，然后输入文件。扔完了之后，然后那个就你把这个放大，放大。然后这直接开始就行了，倒计看看。倒计时，好像还能提醒。哎，现在干啥去？那你换刀吗？啊，换第一把。
哎，抬起来。厚了，啊，厚1公分。是吗？嗯。好。抬亮。好好。